收看今天的天气预报。本市天气近日挺好，明日将有持续性降雨，请大家务必带好雨具，不要被淋湿哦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明天会下雨组合，这个名字怎么说？它的由来比较……我们想了半个小时没想到，对，太难了。显示6期。我所以冲一下其实没啥，我就是一个比现在更活泼。什么短发，什么戴个反帽，然后穿个马甲，然后下面一个束脚裤，你不是你是那个什么？是吊裆裤。然后鞋子穿那种钉的那种，对。然后你就不用说了，红帽子、绿背心儿、黑裤子，然后下面穿双红椰子，戴了个手表，是我经典搭配。当时咱们俩都是顶级搭配，我就记得狗狗在韩国干过所有人都贼可爱，就是傻乎乎的那种。当时还小呢，就是贼黏我，因为当时我也是队里最大的，弟弟们几个都特别黏我，然后狗狗当时是特别黏我的一个，就非要一直跟我住上下铺呀什么之类的，反正就我俩就一屋，然后每天一有啥就第一个来喊我，哎家宝哥怎么样。现在就没那么黏。所以说狗，你现在为什么不是像宝回来了？能给我解释一下吗？是不喜欢我了吗？是觉得我这个哥哥开始讨厌了吗？还是觉得我现在话多了？你觉得开始管理你们很多了之后全嫌我烦了？你就是这个样子，一定是这个样子。我太难了。来吧，听你解释。那个时候还小嘛，还小。就毕竟你是团里最高的哥哥，就是比较有安全感，找过依靠。但是现在我也长大了，我也长高了，所以说长大了，把泪目打在公屏上，兄弟们。好的。其实我觉得一码归一码，就是向宝葵是一件事儿，但是另外一件事儿就有一说一，就是假如说真的唠叨。我唠叨吗？我不唠叨呀。我觉得其实还好，因为我说的都是有用的话。有用是有用，但是问题是不要说这么多遍，好吧？我们都懂啊，我们长大了，是吧？我们有自己的理解。行，看到没？现在已经开始学会顶我。现在不是以前那种无理由的顶，现在是有道理。有道理的顶嘴，变聪明了。狗狗也是，小时候就是很调皮嘛，但是现在就是时间慢慢在变化，然后所以说，然后狗狗就变成哥哥了，好哥哥，能懂啊。看来你的心思放在是吃的上，并没有放在我。不是，我是想给你拿呢。啊，给我哦。你还记得咱们阿克帕提的事？哇，天哪！当时我们在韩国学特技的时候，是我觉得在韩国最快乐的时候。反正咱俩就是有空就把课给安排上，一去就是去个3、4个小时。我记得第一次是田哥带着我们去的，到后来姚晨哥跟我们去过几次，然后还带着那个杨洋哥。对。然后我们一块儿去学，然后到后来就姚晨哥的腿，左脚一次，右脚一次。左脚骨折一次，右脚骨折一次。然后就不让他再去了，然后就我俩一直在那学，就是那个老师还有那儿的哥哥特别喜欢我们。狗狗和我在那儿留过很多快乐的回忆，比如说我的第一次成立的后空翻，我就是在那儿翻的。狗狗第一次那个侧手翻加后空翻，对，都是在那儿完成的，都是自己完成自己翻的。真的就是好像就是继续可以去上。等咱们长高之后，咱们长到有发之后再学。但是那个地方好像跑不远。你还记得咱们在无锡那个酒店吗？哇，你知道吗？超远。就是虽然不能排到微信排行榜，就是那个微信运动第1吧，至少前三是肯定可以。保守一点，前5。直接2、3万步，1、2万步。那个酒店就是出乎你意料的大，太远。我们在这儿住，你们在最右边住，我们在最左边。那个电梯间在中间这个位置嘛。然后每次就是我们要去到那边，然后找到你们，咱们一起到电梯口，要不然就是电梯口去和咱们再上楼去找化妆间。真的超级远那个酒店，而且就是我们队里有很多就是路痴就不认路的，是龙龙他是超级路痴，就是他不记路，化完妆回屋拿东西的路上。他记不清楚自己房间在哪，然后就那有一个门开着，他没看见里面有人，就往里拐了一下，里面就有一个服装师哥哥，然后那个龙跟那个服装师哥哥就对视一眼，啊，对不起哥，走错了。然后说着，他往前走着，又有一个屋的门是开着的，然后那个屋的导演
就是一群导演在这讨论事呢，然后龙龙突然拐进去了，一群导演就看着龙龙，继续这个锅赶紧跑了，然后他自己装了一点事儿没发生就回屋了，尴尬了，超级尬当时那个场面，然后我就赶快跑，装作不认识他的样子。我发现狗狗现在确实是长大了，话也变少了。是的，确实变少。看吧，就是像现在这样。其实我之前就一直听几个弟弟们说嘛，说跟狗狗就很难聊，就是狗狗就是话题终结者。对。没事，你不要这么尬，我觉得你现在已经尬的开始抠这个东西了。而且你发现没，狗狗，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你老是出现在别人的比赛 Toy Story 里。哎，我也发现，是为什么？你问我为什么？就是我看了一些关于他们说我什么欠他们便利店，这个是有原因的，就是有些时候没有换钱，就让他们就是帮我买一下，然后就说你帮我买一个，我回头我给你买2个，然后就欠着就欠了个便利店。其实吧，以后我有能力了，然后我又送你们便利店。其实我觉得有能力的话，先把我的这个便利店给我啊，就是1平米的便利店关系。哦，1平米的话，要不要考虑后面加3个0啊？3个0啊？难道你连1000平米都不打算给哥哥买吗？哥哥太失望了，我们好那个。是。你自己聊吧。你去哪儿？BF 的诱惑，都市兄弟拯救尬场情感大戏，有缘在播。你还记得上次咱俩在那个轰趴馆在那下五子棋的时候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那天可能是困了还是怎么，我同一个方法打了你3次。那天好像是吃完4次，吃完烧烤之后。对，然后可能有。就是真的，你看我下了一横牌，然后你还是往这个方向下，我就一条直线就下来了。问题是你就死活就发现不了。哎，别来五子棋，咱俩打一场篮球。篮球？你是找帽啊，还是找虐呀？谁现在还不一定。我懂，狗狗可能是最近太思念家乡了，然后想吃火锅。没关系，等明天咱俩到篮球场上，我专门送你几个火锅，免费的。行，那你请我吃还是请吃？我好像说的火锅是那个冒你的球。哦，但是那火锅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咱们一般还是不要去别的地方破费了，就楼上给你做点什么，要不然给你买点那种现成的那个火锅。啊不，我觉得还是要在店里面吃比较好一点。有那个氛围氛围我可以给你弄，就是我在上面多摆点桌子，让咱们2两一桌，然后我在上面请你吃。主要就是行啊，就是那个服务嘛。我也可以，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。就是我就想去。没事，2个我都请你吃，怎么样？行，可以啊。钱呢不差，然后帽你呢也不差。这有摄像机呢啊，就是下次请我吃的时候，就是麻烦就是来个摄像机。我觉得还得要可以，我觉得作证一下没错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走，现在去打篮球，我们报你个够。行，走，走，来吧，走吧。